本地急性上呼吸道感染病例过去几个星期持续上升。受访医生表示，因为咳嗽和感冒前来求诊的病患增加至少1成。来看记者李来玲的报道。综合诊疗所的急性上呼吸道感染病例，从10月第2周开始出现上升趋势。卫生部的最新数据显示，11月前3周病例都超过3000起，同去年同期比较，病例增加至少1成。这家家庭诊所发现，患上疑似流感症状的病人，过去1个月来增加了10%至15%。我们相信这个可能是因为最近年底的时候，很多人喜欢带家人出国旅行，接着最近的天气已转凉了，所以这2个可以导致大家比较容易生病。受访医生表示，过去几个星期注射流感疫苗的人有所增加，这主要是因为碰上年底出国高峰期，有更多人在出国前注射疫苗，以及国人的预防意识有所提高。过去2个月因咳嗽、感冒前去同济医院看诊的病患，同9月相比也增加2-3成。医师也发现，近期病人需要更长的时间才能痊愈。那些病人他们的咳嗽通常都拖比较长的时间才好。那么我们是认为可能跟雨天潮湿，还有国人的体质都偏于湿气比较重，所以中医来讲，湿气的它的病情会比较漫长，会千言难愈。医生提醒，得多喝水，注意保暖，确保有足够休息，才较不易生病。新传媒新闻记者李来玲报道。